欢迎来到卢叔讲经典，一句经典道尽人生，读懂变化，看清人生。很多人到了某一个年纪，都会突然有一种感觉，自己明明已经很努力了，可人生却好像一直在原地打转。工作上没少付出，熬夜、加班、忍气吞声一样不少。做人也不算差，对人真诚，有时肯帮忙。可回头一看，却发现走了很多年，还是绕了不少弯路。你会开始怀疑，是不是自己不够聪明？是不是选错了方向？还是这个世界本来就不公平？这种困惑其实非常普遍，而且越是认真生活的人，越容易陷进去。因为你是真的想把日子过好，可问题恰恰就在这里。很多弯路并不是因为你不努力，而是因为你一开始就用错了人生的操作方式。我们这一代人从小接受的教育更多是教你怎么做事，却很少有人认真教过你一个人应该先怎么立身，再怎么处事。于是我们学会了技巧，却没学会分寸；学会了拼命，却没学会取舍；学会了迎合规则，却没学会安顿内心。等到走得够远了，才发现方向不太对。这个时候，如果你再回头去读《论语》，你会突然明白一件事，原来老祖宗早就把很多弯路提前写在书里了，只是当年我们没听进去。很多人一听《论语》，第一反应就是太古老、太抽象、太不接地气，好像那是课堂上的东西，和真实人生没什么关系。可你真正静下心来读，就会发现，《论语》根本不是用来背的，而是用来少吃亏、少走弯路、少犯错的。孔子并不是在讲大道理，他讲的其实是一个普通人如何在复杂的人情社会里站得住、走得稳、不迷路。你现在回头看看身边的人，那些真正过得比较顺、比较稳的人，往往都有一个共同点，他们并不是最拼命的，也不是最聪明的，但他们很少在关键问题上犯大错。而人生中真正拉开差距的，从来不是一次努力，而是一次次关键选择。你走对一步，可能只是顺一点，可你走错一步，往往要用很多年去绕回来。《论语》厉害的地方就在这里，他不告诉你怎么赢，他先告诉你哪些地方千万别输。比如我们这一代人很容易在3个地方走弯路。第一个是太急着证明自己。你刚踏入社会的时候，总想着要快点被看见，要快点有结果，要快点让别人认可。于是你拼命表现，什么活都接，什么事都答应，生怕慢一点就被淘汰。可你慢慢会发现，真正被消耗掉的，往往就是这种急着证明的人。而《论语》里，孔子反复强调的一件事，却是慎言、慎行、慎独，不是让你躺平，而是告诉你，一个人立不住，是跑不远的。你还没站稳脚跟，就急着冲刺，看起来很努力，实际上很危险。第二个弯路是太在意别人的评价。你会发现，很多烦恼并不是事情本身有多严重，而是你太在意别人怎么看你。领导一句话，你反复琢磨；同事一个表情，你心里不安；
亲戚一句比较，你久久不能释怀。你的人生节奏不知不觉就被别人的目光牵着走。可《论语》里有一句话，在今天看依然非常扎心：不患人之不己知，患不知人也。孔子说的不是清高，而是在提醒你，你真正该花精力的不是让所有人理解你，而是把事情看清楚，把人看明白。你越想讨好所有人，越容易迷失自己。你越是稳住方向，越不需要四处证明。第三个弯路是把做人和做事搞反了。很多人一上来就想做成事，却从来没认真想过自己到底是个什么样的人。于是做事的时候没有底线，做人时又容易内耗。《论语》恰恰相反，它不是先教你成功，而是先教你成其为人。你现在再回头看，很多你曾经后悔的决定，其实不是能力问题，而是当时的心态、认知、判断还没到那个层次，所以你才会选错人，站错队，说错话，做错事。而这些往往不是靠多努力能弥补的。这也是为什么我说《论语》其实更像一本人生操作手册。它不是告诉你具体步骤，而是先帮你校准系统。系统对了，你后面慢慢升级都来得及。系统一开始就错了，你跑得越快，偏得越远。很多人到中年才突然醒悟，原来这些年走过的弯路并不是命不好，而是没人早点告诉你，人应该先怎么安顿自己，再怎么面对世界。而孔子2000多年前就已经在回答这个问题了。接下来我想结合几件我们每个人都会遇到的真实处境，慢慢讲清楚。如果你把《论语》真正读懂，哪些地方你真的可以少走至少10年弯路，不是靠鸡汤，也不是靠感动，而是靠清醒。如果你仔细回想一下，会发现很多真正让人后悔的选择，往往不是发生在轰轰烈烈的时刻，而是在一些看似很小、很普通的节点上。一句话说错了，一个态度摆错了，一次站队选错了位置，后来的人生走向就慢慢偏离了原本可以更稳的轨道。可当时的你并不觉得那是什么大事，因为没有人告诉过你，做人和做事其实有一套长期有效的底层逻辑。于是你只能靠感觉，靠模仿，靠别人怎么做你就怎么做。《论语》的价值恰恰就在这里，它不是在教你具体招数，而是在帮你建立一种不容易犯大错的判断力。我们先从一个很常见的现实场景说起。在职场里，很多人吃的第一个大亏往往来自一句话：只要我把事做好，别人自然会看见。这一句话本身没错，但只对了一半。现实是，你如果做人不稳，哪怕事情做得再漂亮，也很容易被忽视，甚至被利用。孔子在《论语》里从来没有鼓励人一味逞强，他反复讲的一件事是中庸。很多人误会中庸，以为是和稀泥，没立场。但真正的中庸是分寸感，你知道什么时候该往前，什么时候该收住，什么时候该说话，什么时候该沉默。你回头看看那些在职场里走得稳的人，他们并不是事事争先，
而是很少在不该出头的地方出头。这不是圆滑，这是对局势的判断。《论语》里有一句话，很多人年轻时看不懂：君子欲讷于言而敏于行。不是让你变得沉默寡言，而是提醒你，话一旦说出去是收不回来的。是，只要做得稳，是会慢慢被看见的。可很多人恰恰相反，话说得太满，承诺给的太多，结果一旦做不到，信用就开始被消耗。你可能没意识到，你后面遇到的那些不被信任、不被重用，很多时候并不是能力问题，而是前面说过的话埋下了隐患。再说人际关系，很多人在人际关系上走的弯路，并不是因为不真诚，而是因为太快交心。你刚认识一个人，聊得投缘，就什么都说，关系稍微熟一点，就把底牌亮出来。你以为这是坦诚，可在现实中，这往往是一种风险。孔子从来没有鼓励人毫无保留。《论语》里有一句非常重要的话：可与言而不与言，失人；不可与言而与之言，失言。意思很简单，该说的时候不说，会失去人；不该说的时候乱说，会失去分寸。很多关系之所以后来变味，不是因为你做错了什么，而是因为你说的太早、太多。你年轻时以为关系靠的是坦率，可后来才发现，关系靠的是判断。你该慢慢看这个人在不同情境下的选择，而不是一开始就把信任一次性给完。再说一个很多人都会遇到的场景，被情绪牵着走。你一定有过这样的时刻，一时不甘心，一时气不过，一句话出口之后，当下觉得痛快，事后却后悔很久。情绪上头的时候，人最容易走弯路。《论语》里，孔子对情绪这件事看得非常透。他说：不迁怒，不贰过。什么意思啊？不把情绪发泄到无关的人身上，不在同一个错误上反复栽跟头。可现实中，很多人恰恰是反过来的，一次受挫，情绪失控，把关系搞僵，然后在下一个类似场景里再犯同样得错。你后来吃的很多亏，并不是因为事情有多复杂，而是因为你没能在关键时刻稳住自己。这也是为什么我说《论语》更像一本操作手册，它不是教你怎么赢别人，而是教你怎么不输给自己。你会慢慢发现，人生真正的弯路很少是技术性的，大多是认知和心态上的。你选错了应对方式，后面就要用很多年去修正。所以你现在再回头看，那些让你后悔的决定，大多都有一个共同点：当时的你太急、太满、太用力。而《论语》讲的恰恰是慢一点、稳一点、留一点，不是躺平，而是不乱动。当你把这些话真正放进生活里，你会发现很多场合，你原本可以不用那么辛苦，你不用急着证明自己，不用急着站队，不用急着把话说死，你可以多看一步，多等一拍，而这一步一拍，往往就是10年的差距。下一部分我会继续讲
当你真正用《论语》的方式去面对选择，面对人情，面对得失，你的内心会发生怎样的变化，以及为什么说读懂它真的能让你少走10年弯路。当你真正开始把《论语》里的话放进现实生活里去对照，你会慢慢发现一个变化，你的世界并没有突然变简单，但你的心会开始变稳。这种稳不是因为你掌控了一切，而是因为你不再轻易被牵着走。以前你遇到事情，第一反应可能是着急、委屈、不甘心，你会反复想，为什么是我？凭什么他可以？我是不是哪里做错了？可慢慢的，你会发现《论语》给你的并不是答案，而是一种看问题的角度。孔子并不急着替你评判对错，他更关心的是你这个人站得稳不稳。很多人走弯路并不是因为运气差，而是因为心不定，一会儿想要这个，一会儿又羡慕那个，一会儿觉得该坚持，一会儿又急着改变方向。而《论语》反复强调的其实是一件事，一个人先要安顿好自己。你仔细想想，人生中那些真正让你后悔的阶段，是不是往往发生在你内心最不稳定的时候？那时候你容易被情绪牵着走，容易被外界评价左右，容易为了短期得失做出长期后悔的选择。孔子说，君子求诸己，小人求诸人。这句话年轻时听起来很抽象，可当你经历多了，就会明白，他并不是在叫你自责，而是在叫你把注意力收回来。当你总是盯着外界，你的人生就会被外界牵着跑。当你开始反观自己，你才真正站在了人生的方向盘前。你会慢慢发现，很多让你焦虑的事，其实并不是非解决不可，而是你太急着要一个结果。《论语》从来不鼓励人急功近利，孔子一生都在讲长期。他说，欲速则不达。这句话几乎可以用在所有人生阶段。你急着升职，可能选错站位；你急着赚钱，可能忽略风险；你急着证明自己，反而暴露短板。而真正走得远的人，往往看起来不着急，但每一步都踩得很实。当你把这种节奏真正放进生活里，你会发现一个很明显的变化，你不再什么都要回应，别人一句评价你不一定接，一时的风向变化你不一定跟，一件事暂时没结果你也能放得下，不是因为你冷漠，而是因为你清楚哪些事情值得你消耗心力，哪些事情时间自然会给答案。《论语》真正厉害的地方，不在于他讲了多少道理，而在于他帮你筛选什么是重要的。你会慢慢懂得，人生不需要面面俱到，而是要抓住关键。你不需要赢过所有人，你只需要不在关键问题上犯大错。你不需要让所有人理解你，你只需要对得起自己的判断。你不需要每一步都成功，你只需要方向是对的。当你把这些想明白之后，很多曾经困扰你的问题会自然变轻。你会开始接受一些暂时的不公平，也能容忍一些阶段性的失意，因为你知道，人生是拉长了看的。孔子一生并不顺利，他并不是靠运气成功的，
而是靠认知的稳定性走到了最后。这也是《论语》真正想告诉你的。一个人未必每一步都对，但只要底层认知不乱，人生就不会彻底走偏。所以我常说，《论语》不是让你立刻成功，而是让你少犯那些会毁掉长期发展的错误。你少一次情绪决策，少一次盲目站队，少一次急于求成，10年下来，差距就出来了。你可能不会一下子变得耀眼，但你会变得稳，变得久，变得不容易被淘汰。到这个时候，你再回头看，会突然理解一件事，原来那些年走过的弯路并不是完全没有意义，他们只是告诉你，有些智慧真的需要时间才能听得进去。而《论语》就是一本写给走过一些路之后的人的书。如果你在20岁读它，可能觉得它太慢；如果你在30岁、40岁再读，你会发现它刚刚好。它不替你做选择，但它帮你校准方向；它不保证你成功，但它让你少走很多冤枉路。卢叔送你一句话：人生真正的捷径，从来不是跑得更快，而是早点把方向想清楚。这里是卢叔讲经典，我们下节课再见。